开车的时候听到这3种声音就别开了，它不是故障，是最后的警告。第一种，急刹般的金属尖叫，这不是普通的异响，是刹车片磨穿铁与铁的嘶吼，下一次刹车可能会出现大问题，听到后马上去换刹车片。第二种，停车后持续的电流滋滋声，是控制器和线路正在烧断的声音，雨天更易爆发，轻则半路断电，重则充电起火，听到后就立刻靠边断电，不要再动了。第三种是车轮转动时咯噔的撞击声，是轮毂轴承正在碎裂的声音，高速行驶中可能瞬间锁死车轮脱落，这是最危险的死亡预告。听到请原地停车呼叫救援车，车不会说话，但它会用声音告诉你有危险。